别，你的研发千万不要受我们这边的影响。我的知识虽然有些老化，但是我知道，科学的态度是严谨。你就按照你的节奏来，不在乎多1个月，甚至多1个季度。很少有人能像安总您这样，真正的理解科研攻关的精神。有您这句话，现在我就心里有底气多了。另外，也跟您汇报一个事儿。你说。这第1期的进程不是特别的顺利吗？我的工程师已经开始准备第2期的工作，同时也有2家大学参与了进来。您看，那我就不瞒着你了。这第2批款目前还没有凑齐，这情况很复杂。你们最后200万，我估计要等到这周4才能到账。那你看，你是在我这儿多住几天，还是等钱到了我马上电汇给你？这么大个城市，我还没怎么逛过呢。那我在这儿多待2天。妥。安总，今年那个扶持款下来了。好，先挪过来，把给腾飞的2期款先给凑齐。可是安总，这笔款子我们是东海1号对我们公司很重要，决定了我们公司今后生产的方向，约定的投资不能断。好。朱经理。哎，老朱，哎，刘总，您回来了。叫罗青来找我一趟。好。开始布局东海1号分段的市场，可是之前不是说这个项目出来的产品肯定会被北元集团垄断至少1到2年吗？是，我之前也是这么想的。可是这次去北元交流的时候，我特意多待了2天，更加深入地接触了他们的基层员工，我才发现啊，之前咱们对于大国企的了解真是不全面，所以我们必须得修正我们之前的预测。是安总的想法有变化了吗？不是安总，是北元集团工人的状态。他们根本就加工不出来这种分段式产品所需要的精度。宋总那边是肯定不会降低标准的，一旦北元出了问题，就是咱们腾飞的机会。我明白了，那我这就做计划去。去吧。可是刘总，占有市场的前提是研发必须成功。北元集团到底也是投资方啊，他现在经营的这么糟糕，对咱们腾飞也有负面影响吧？我已经做了最坏的打算了。如果第3期的资金不到位，就只能靠咱们自己撑下去了。好了没有啊？我饿死了。马上就好了。来了，牛肉面来了。小心烫。看着好香啊！你现在厨艺见长啊？那当然了，你现在一个人要吃2个人的饭，肯定不能让你饿着。咸淡如何？好吃。慢点吃，一会儿再来点水果。你看那个人是不是林月？还真是林月啊！哼，山西的领导过来考察，怎么他陪着呀？这个事儿我知道。他在我们行带了好多款，说是去山西炒煤矿。看他这样，估计干得不错哈。你说什么？炒煤矿？啊，他这个人的产业从上游到下游，哪个跟煤矿有关系啊？怎么突然想到跳到这个行当了？你又书生脑袋了吧？上面每次一发布新的政策，那就是市场的一次机会。前段时间关停小煤矿，
弄得我们都用电荒了，那煤价肯定疯涨。林月这个人啊，就是脑袋灵活，知道抓住机会啊，搞资本运作。资本运作，你知道他特别喜欢去澳门赌博吗？炒煤矿跟赌博性质是一样的，半斤八两，都不是什么正经行当。哼，在你眼里啊，除了搞实体赚净利润，剩下都是末流。我说真的，林月他赌性很强，现在没他太太管着，估计赌着更疯了。我还听说，他一方面想让自己的孩子在美国受教育，一方面又不肯放弃监护权，一直不离婚。他太太也是挺惨的，就这么硬生生的被拖着。你等等，别人家的八卦你知道的这么清楚，谁跟你说的？林川啊，你又开始瞎猜了，肯定是东东啊！赶紧吃面，等会儿凉了。不想吃。我跟你说，人家都跟我说了啊，女人怀孕的时候，男人最不老实。告诉你小心一点，你吃面有我好多眼线呢。我又没什么，随便听啊。哎呀，你说你怀的是个男宝宝还是女宝宝？如果是个男宝宝的话，肯定动手能力特别强，到时候就让他跟你去厂里。如果是个女孩的话呢，提前给他备上算盘。烦死了你！阿俊，这干什么呀？看什么看？爸，这都多久了呀？两个小时有了吧？不止了。 3个小时。崔冰冰家属在吗？在。我是家属。恭喜你得意千金，6经7两顺产，准备接床吧。哎呀，生了就好，生了就好。产妇和孩子都平安吧？平安。谢谢啊！是哇，太好了，好了。哎呀，刚才是不是没说是生的男孩女孩？没说呀，就问。哎呀，刚说了，千金啊，女孩儿。哎呀，女孩好，哎呀，女孩好啊！哎呀，我给钱国明打个电话。去打。哦，阿俊妈妈在世的时候就想要个女孩，女孩好，女孩好啊。吃饱啦？啊？吃饱了，高兴了。母乳喂养真是不容易，这么大一碗鱼汤全得喝完，又没放盐。我刚才尝了一口，腥得很。是不是也没有必要催得这么厉害啊？要是没奶就喝奶粉呢？那不行，专家说了，母乳是最好的，只要能催得出来，还是得让他喝，不能委屈了孩子。反正我也不要求别的，你只要知道我的辛苦，知道心疼我就行了。怎么刚吃饱就要啦？那我来吧。来，着急。哦，好了，马上就换好了啊，马上就换好了。
刘总，睡着了？你来了。咋昨天晚上没睡好？孩子闹的？别提了，你快坐。哎，我起来撑会儿。哎呦，这脖子。哎呀，什么事儿啊？还是那个老问题啊，公司自行设计的14个产品里，又有2个在市场上出现了仿品。虽然仿的都很粗糙，但是还是靠低廉的价格抢走了我们2个订单。这保密制度都这么严格了，怎么还堵不住漏洞啊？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。有的工人记性好，可以把数据一点点慢慢的传出去；还有那工程师跳槽，直接把技术思路带走了。总之就是五花八门，防不胜防。我们腾飞研发能力强，仿制动摇不了我们的根基，但是总被人这么追着偷，感觉是不是也挺不好的？刘总，我这倒是有一个解决问题的思路啊，就是怕你看完了之后啊，说我堕落。哎呦，来，我看看你究竟有多堕落。来，那您看看我堕落成什么程度？这是我写的一个草案，你先看。啊，你的意思是设立一个2线品牌？对，这个2线品牌，咱们专门用来跑量，把中低端的市场都给它拿下。久而久之，那些仿制的人就会明白，花大价钱偷腾飞的技术根本赚不回来，这泄密的漏洞不堵自觉。你这个逻辑就特别像汽车企业，旗下有各种不同层次的品牌，定价不同，品质也不同，利用的就是市场这双看不见的手。您一直强调科技至上，坚持高品质的理念，我这个提议，您觉着可行吗？我觉得可行。现在研发中心的焦点都在东海1号上，新产品开发不多，恰好可以炒冷饭。那我就回去，赶紧考虑一下具体的细节。然后过2天召集个会，也看看大家的意见。没问题，去做吧。好，刘总，我是过来人，特理解你现在的状态。趴桌子上睡觉啊，容易胀气。要不我在这儿给你添一组沙发吧？哎呦，不用，我这搁不下。你去忙吧，去忙吧。走了啊。这个是小孩用的沐浴露，还有身体乳，一大一小，你别用错了。好，还有这个专门婴儿用的纸巾，这些都是我觉得还不错的，但是东海买不到，得去上海或者是香港买。你快用完了告诉我，我再让红棉的朋友给你带。哎呀，多亏有你啊！我跟你说，你别看我妈是医生，但是带孩子啊、买东西一窍不通。我平常又是个粗心的人，好多事情考虑不到，还好有你帮我。我也帮不上什么大忙，我就是生孩子比你早，多一些经验而已。这个小孩用特别滋润，是吧？试一下。小泡泡，泡泡，你真可爱。你看他长手长脚的，多像柳俊。他的体重啊，也就算是中等，一身肥肉都长在我身上。女人生完孩子胖一点很正常的。再说你那么年轻，恢复得很快的。我不行，我得穿工装啊。这么快就要工作啊？这肯定不行，冰冰，你这个决定太任性了，哪有就休1个月产假就上班的呀？我看起码得休3个月。冰冰啊，请3个月假，银行不批吗？妈，这不是批不批的问题，
你们也知道，我那个位置跟普通的岗位它不一样，我放手3个月不管，绝对会有的野心勃勃的同事直接给我抢走的。等我销假回去，啊，给我流放到一个边缘岗位，那我不如一退到底，直接当家庭主妇算了。那实在不行，其实当个家庭主妇也没啥呀。难道你银行的工作比宝宝的成长还要重要啊？这2件事情都重要啊，为什么非要分个先后啊？爸，工作真的能给我带来很大的自信心和成就感，请你理解我。刘军，哎，这么大的事儿，你也说说呀。啊，冰冰的选择我肯定是尊重的，只是现在孩子还在吃奶，我就算再怎么帮忙也代替不了妈妈。冰冰，你这一边工作一边带孩子，会不会太辛苦，忙不过来啊？这件事情我也想过了。我看银行旁边有一栋小公寓楼，我想在里边租一套小公寓。反正我妈已经内退了，我白天上班的时候，我妈可以过去和保姆一起带孩子，我2个小时回来喂一次奶不就行了？那你妈要是不愿意去公寓帮你看宝宝呢？那完了，那只能保姆一个人带孩子了。那可不行，保姆哪里靠得住？我必须得去盯着，是吧？其实我也觉得，保姆一个人带孩子不行。早饭做好了，来吃饭了。我不吃了，你吃吧。接不上啊。我来吧。真的支持我去上班吗？真的支持，也是真的心疼。如果是我当妈妈，肯定没有你当的好。好了，谢谢你啊。我同意设立2线品牌这个方案。举个例子讲啊，过去的 VCD 那么贵，大家又没钱，肯定都跑去看盗版，那图像是再模糊也能忍。后来呢，是有版权商用了大魄力去把这个正版 VCD 的价格降下来，大家一看正版的也没有多贵，那自然而然都去优先选择正版呀。对，这个就是市场嘛。与其让他们追在后面吸血，不如咱们自己做个正版的2线。但我觉得这个2线不能设立在腾飞目前的厂区内，必须得另找地方建立，彻底的分割开，避免同进同出，混淆咱们好不容易才建立起来的品管理念。是，这不同的品质放在不同的厂区肯定是好的，可是要另起炉灶建新厂，必然需要大幅的资金投入。公司现在挤得出这笔钱吗？财力固然是问题，可你们看看刘总，我觉得对于他来说，精力才是最大的问题吧。是啊，刘总，你看你现在这黑眼圈，什么时候才能有精力去打理新厂啊？根据我的经验啊，养孩子起码得到周岁断了奶以后才能轻松。绝不可能，周岁远远不是尽头。从孩子会爬一直到上幼儿园，这过程哪一天轻松了？你养孩子你知道的。可是研发中心的出品已经在减少，市场永远都。手
小泡泡就说说。笑了笑了。我孩子这么白，随你们俩谁呀？那肯定冰冰啊。那肯定不能随我呀。这孩子出生多少斤啊？6斤7两。哎，这生完孩子房间里这么多东西，我看又是加湿器又是温湿度计的，还整得挺先进。你这一听就是没养过孩子的，这不是先进，这是标配，必须要注重空气湿度的平衡，不然它容易咳嗽。学着点儿，以后用得着啊。啊，对，对，学着点儿，以后都用得上。等着吧。咱俩下楼聊个事儿。啊？下去一趟啊。好，赶紧的。走了，宝贝儿。走啦。哎呀，最近我听了你不少传言呐，恭喜啊，江湖声望越发高了。都从银行传到律所了，说说吧，又嚼我什么舌头了？说你厉害呗，出其不意的回去上班，把想顶替你的男同事打得措手不及，没2天就换部门了。赢得难啊，不拼不行啊。哎，你跟东东什么时候结婚啊？我没有催你的意思啊，我就是好奇想问问。你怎么了？你是想问我分配精力的秘诀？我是问你爸的经验。你们东福集团家大业大，穆老板是怎么瞒过来的？为什么我感觉建个分厂都没那个精力呢？哎，这是你上学的时候？啊 ，Frankfurt。来喝茶，小心烫啊。其实你这问题吧，特别简单，答案就4个字儿：股权激励。你想啊，我爸也不是3头6臂，那么大一摊子，他一人怎么管呀？所以他就想了一办法，把公司几个主要骨干发展成股东，一个老板忙不过来，几个股东一块忙活就好了。你还别不信啊，这股改之后效果确实立竿见影。我就记得有一天回去，我到家突然能在家看见我爸了，天天逼着我写作业呀。我第一个女朋友就这么吹的，长得还挺好看的。可是我们腾飞又不上市，这不上市的股权激励跟年终分红有什么区别吗？人家又不傻，反正董其阳就没看上。董其阳，他就是打工的命。我爸当年股改的时候也没想着要上市，那都多少年以后的事儿了。而且这人手里有没有股权，干活积极性完全不一样。你就像那拉车的驴，你老是嘴上告诉他啊，到了终点我给你个胡萝卜吃，那激励不了他。你就把这萝卜挂在他面前，哎，让他一边走一边看着，那才能有往前奔的劲头呢，是不是？有道理。摘丽丝，小时候练过。来。你婚前纠结，是因为你追求完美。我呢，是真不想结婚。但你们2个要意见统一才行啊。东东怎么想？他还是想结婚。中间我们俩因为这个分过1次手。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你都没跟我说。结不结婚是2个人的事儿，一开始就跟东东说过，没必要拿出来大家讨论。再说了，我也不是反对所有的婚姻。你看你结婚就结得很对，现在状态多好呀。说出来不怕你笑话。其实我对柳军是有点患得患失的，所以刚结了婚就着急要孩子，直到怀上孕才觉得心里踏实了。你是不是觉得有了孩子，才有了爱情的证明啊？
也许吧。但是我觉得有了小泡泡，这个家才是完整的。那你说，如果我把这个股改搞得更彻底一些呢？直接从外部引进投资股东，你觉得可行吗？我如果只管过11机，也许会告诉你可行。可是我参与了集团管理之后，见了太多更高产出的投资渠道，想法已经完全不一样了。不是你这房子怎么挑空在2层？和记园区的格局就这样，说什么双首层，我也不懂。我接着说啊，资本逐利最喜欢的就是挣快钱，谁有那耐心投资你那个慢吞吞、利润又薄的制造厂啊？那你爸当初买11机是为什么呢？我当时也劝他呀，我说你有那钱，你买块地等着升值不好吗？你说的还真是，现在不光是资金，就连人才流动也是这么个走向。看来腾飞的股权改制只能面向内部搞管了。你呀，也别愁了。我那儿还有股改时候的资料模板，到时候我给你拿过来，你做个参考。行啊。哎，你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好心了？不是你这话说的，我不一直都这么够意思吗？靠谱。那个，顺便啊，我问你个事儿，就是你看，你老婆，跟陈其凡类型都挺像的，都是那种又要强又独立又看重事业，是吧？那你说，就像他们这种特别有个性的女人，你当时是怎么追到手的呀？这我可能还真没经验。当初好像是冰冰追的我。你厉害，行吗？啊，你就当我没问。我向大家宣读新进股东的名单及其相应的持股份额。经过股权调整之后，我持股38%，有食堂，也就是我爸，持股29%，罗姓8%，老朱5%。老话说的不错，众人拾柴火焰高。这个腾达项目的启动速度啊，可比当年腾飞快多了。这还不是你有经验吗？知道我们少走了好多弯路。现在这个社会环境越来越好了，建筑行业的分工也越来越细致。比起99年那会儿啊，喂，你是腾飞的老板吗？是，请问您是哪位？哪有大老板的电话直接能打通的？你不是个皮包公司吧？我不知道你是谁，但是如果你对我的企业有任何疑问，请你到当地工商局查询了解。怎么了？不知道从哪儿打来的，挺奇怪的。这个区号不是安总他们那儿的吗？难道是北元集团出了什么事儿？我听说北元最近有些困难，如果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，安总您随时打招呼啊。现在公司的确是遇到了一些困难，但是要想根本解决问题，光靠朋友接济肯定不行啊。古人不是说过吗？穷则思变，必须要改革这种落后的体制，
才能真正走出困境。我现在正朝着方向努力呢。您的意思是，北元要改制？现在正在收集各方的意见，汇总成方案上报市里，才能争取到政策。哦，那这个改制大概需要多久啊？只争朝夕啊！怎么了？脸色那么难看。安总那边说什么了？我下午打听了当地的熟人，说北原厂现在连工资都发不出了。但是刚才给安总打电话，他语气听起来又挺乐观的，中气十足。他还非说，公司没到撑不下去的地步，实在是有点反常。你这就是少见多怪了。安总这点小心思，有什么难猜的？改制嘛，多少国营中小企业都是这么干的。你要不要听我给你举个例子？说说。我在前一家银行上班的时候，有个客户，是家国营医药公司，连续亏损了3年，员工们都已经亏得揭不开锅了，一半的骨干都跳槽了。眼看着马上就要倒闭的时候，忽然开始改制了，改的这叫一个顺应潮流，符合民心。同一个领导，同一批管理人员，就在当年扭亏为盈了。你明白我什么意思吗？我懂。所谓的亏损，其实就是有人在故意做资产贬值，甚至是转移，把企业做成一个负担，逼主管部门放手。原来如此。不过这都是好几年之前的事儿了。自打2004年成立地方国资委之后，这种事就很少了，至少隐蔽了很多，不那么容易搞成了。不过我爸当年接手前进厂的时候，那个厂确实是亏损了很久。我又没说你，你干嘛对号入座啊？心虚啊？照你这么分析，我算是明白了，为什么安总从来不催研发进度了。按他的计划，他肯定是想等改制完之后再出成果，这样就可以直接摘个大桃子。估计是孩子饿了，你歇着吧，我去喂奶。奶瓶在消毒柜啊。嗯。你好，你们找谁啊？找你们领导。工作小组？什么工作小组？说是专门成立的审计小组，过来检查东海1号分段项目的研发进程和财务支出。一共来了6个人，3个是北原集团的，另外3个是政府部门的。政府的人啊，刘总，这投资方过来查账，原本是没什么问题啊。可是这不打招呼也不预约，这态度，恐怕来者不善吧？没事儿，我们腾飞的账目一向公开透明，没什么藏着掖着的，让他们查吧。好，那我去安排接待。
户暂时无法接通，请稍后再拨。Sorry, the subscriber's dial cannot be connected. 喂，魏总啊，我是柳军啊。刘总，你好，你好。今天你们那儿的一个工作小组来腾飞查账，我已经安排人接待他们了。我想给安总汇报一声。他电话怎么打不通啊？哦，安总，他不在国内啊。安总出国了？啊，是出差了。那个他带队啊到国外去考察，走好几天了，下周一回来。哦，这样啊。那等他回来我再联系。哎，好嘞，好。哎，好。如果北原那边出了问题，研发经费到不了位，你那边的进度会受影响吗？影响肯定会有，而且还不小。只能我自己想办法一步步的消化。另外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研发完成之后的生产怎么办？按目前的情况看，北原那边恐怕是供应不上了。只要研发能够成功，生产问题很好解决。他不行你就接上，顺理成章的。怎么？除了经费的顾虑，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吗？你和安总之间是不是有过什么不好说的牵扯？在这行业里这么多年，谁也不能保证自己识别清水。其实我之前不用多说细节，我能明白。宋总，我爸他现在已经退休了。如果最坏的情况真的发生，以后公司是应该由我太太和罗青两人负责。到时候还请宋总您扶他们一把。没有您的支持，东海1号就没有办法在腾飞继续研发下去了。先不说这个，我只问你一个问题：当初你不惜一切代价，宁可走在灰色地带，也要进行东海1号的研发，初衷是什么？是对技术的追求，对赶超国际领先水平的狂热。当然，个人私心的部分肯定也有，但比常人少得多。这一点，我心里很清楚。宋总，好了，不要有太大压力，有问题就面对嘛。这件事情我知道了，我也会尽快了解一下那边的情况。谢谢你。绝对不行，你的应对方法太消极了。在这种关键的时刻，安总他出镜肯定没那么简单。国企改制是多大的一块蛋糕啊！他的对手为了获取利益，肯定什么手段都敢用。要我说，你不能在这儿被动待着了。可是宋总说，可是人家宋总什么地位？这点事在他眼里，能算什么？你能跟他一样吗？像他那么潇洒，那么不在乎？可是我心里不是滋味儿。我回国之后踩了多少坑，我费了多大劲儿啊！我一心只想做正确的事情，走正确的路。可是现在呢？我走着走着要把自己走成一个逃犯吗？你的心情我能理解，可这个世界本身就没有那么线条清晰、黑白分明。你只能打开自己的心胸，尽量去适应它，而不是去对抗。
说实话，工作再累再苦我都不怕。但是这个事儿，它弄得我心里特别的憋屈，压得我都喘不过气儿来。我得需要发泄，我必须得找几件坏事来干。你看看你这张好人脸，黄赌毒，你会哪样？好了，你就出去走一走吧，让自己度个假。理想若只剩一道斑驳的光，再风浪，再跌宕，也要回到最初地方。现实就像一道道冰冷的墙，再阻挡，再伪装，也要逆流而上。回首啊，多少荆棘风霜，怎能忘？在我无力的时候，你总会在我身旁。我的兄弟啊，兄弟啊，这崎岖的路上，伤痛迷惘，你总会点亮希望的火光。我的兄弟啊，兄弟啊，梦燃烧的滚烫，任时光匆忙，轻易永不忘。回首啊，多少日夜奔忙，怎能忘？我们相扶着臂膀，心就不会摇晃。我的兄弟啊，兄弟啊，这崎岖的路上，伤痛迷惘，你总会点亮希望的火光。我的兄弟啊，兄弟啊，梦燃烧的滚烫，任时光匆忙，轻易永不忘。我的兄弟啊，兄弟啊，这崎岖的路上，伤痛迷惘，你总会点亮希望的火光。